今天呢，我们来画一个申公豹。工具上的选择呢，我选择用一个小牙刷，这样可以更加好的表达这种豹子身上毛茸茸的感觉。画头发这里的时候啊，一定要注意跟后面辫子的一个关系然后申公豹的造型特征呢是脸比较修长，所以我们一定要抓住特征去画。它的眼睛、眉毛也是比较修长的一定要注意造型，画的时候要看准，对。然后我们再把它的鼻子带上，还有它的嘴巴。画的过程呢，一定要多去对比多去观察。还有它的小胡子，还有脸旁边的，包括它比较标志的左右额头两边的，然后现在我们把它的小胡子也给它加上，你看表达这种毛茸茸的感觉。所以说牙刷这个工具的选择是非常重要的。落个穷款盖方印，你学会了吗？